偶像剧歌姬叮当暌违两年再发专辑《当我的好朋友》，真是不得了了！发片记者会竟然大费周章，移师高雄旗津举办。瞧这浪漫的彩虹教堂，让单身的叮当忍不住大喊：2016年，叮当真的想念一个爱了吗？我想。叮当的愿望，唱片公司都听到了。不啰嗦，鲜肉猛男立马奉上。来，这是有点紧张哦。就是把我抱起来，然后拽到那个床上。我觉得这种小举动，我觉得男孩子蛮贴心的。我怎么变成放了？也不就是上次拍 MV 的时候。呵，叮当这次发片艳福不浅呢。拍 MV 好宣传，总有鲜肉陪伴，也太令人羡慕了吧。而五月即将在高雄开唱的叮当也预告，到时候会唱闽南语歌曲。我无醉，我无醉，无醉，请你不要同情我。酒若愈喝，听你心肝。伤心的，伤心的我，心里无人会知影。只有烧酒了解我。但是当然不是这一首，先卖个关子嘛。哈哈哈哈